好，我要查清你们走私的东西。藏哪？喵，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没有。什么都没有吗？我要来查一下咯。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秘密基地的李密。我们今天请到一位大美女来宾，叫做泡泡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山顶洞人的泡泡。有没有为大家谋福利啊？就是大家都觉得我不够美，对不对？所以就请了一位更美的美女来帮我们介绍游戏哦。她今天介绍的呢，叫做喵喵咪呀、啊，在这里。对，它是一个非常非常可爱的游戏。我之前看到封面就觉得超想要的，因为像我那种有养猫的人啊，都很猫咪控，就看到这种跟猫有关的游戏就忍不住想要买耶。对，我们就想要赚这种人钱。哦、没有啦，它也很好玩，它也很好玩。可是我还不知道要怎么玩，因为就是之前被那个店长大人阻止了，他就说你又不知道怎么玩，干嘛要买嘞？对啊，所以我就被阻止了。那我们来帮我介绍一下怎么玩，我再买好了，好不好？当然。好，我们今天先讲一下这款游戏呢，就是猫咪呢黑手党，他想要走私猫罐罐。所以呢，就会有另外一个阵营，就是正义的警察大人、哦、要去抓黑手党走私犯。那我想要成为警察，我要怎么当警察呢？首先你要牌运够好，然后在身份牌里面洗洗之后，你要抽到警察。可是有一张长得不一样哎、欸，黑色的。对，哦，这个呢，这是我们的就是玩家辅助卡。嗯，就是一边呢就是东南西北四个方位。嗯，那另外一边呢，就是当你有几个人的时候，你需要哪一些身份牌出现？哦，人数设定，所以它有好多好多角色哦，超级无敌多。嗯，那我们就是现在要设定几个人？我们现在现场有几个人要一起玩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。没有那么多，六个。六个？好，六个。好，六个的话呢，有一个 policeman， 还有警察大人。Undercover agent， 哦，这听起来好酷哦。卧底，还有 news， 哎，没有 news boy， 有 boss， 有老大，还有 guard， 防卫，然后 counselor， counselor， 哦，参谋，还有 mistress， 女伶，哦，没有了。六个人的话就有六个角色。对，嗯，然后我们就会用抽的吗？用抽的，哦，看手气了。好想当警察哦！我抽，拿抽好以后呢？游戏呢？待会开始的时候呢，我们的就会有个警察，警察就要自首。他警察谁是警察？警察待会呢，就算半个主持人的工作。他一开始呢，就会说，请大家把眼睛闭上。是。接着呢，我的卧底请现身，然后卧底就必须把他眼睛噔的打开。然后跟着警察深情款款的互相确认一下，然后呢，待会呢，警察就会跟卧底打暗号，就是说，如果呢，待会你们的猫罐罐走私品放在这一个仓库的话呢，你就做这个动作；如果是这个仓库呢，你就做这个动作；这个仓库呢，就这个动作，你们可以自己决定。那要小心就是镜像的问题，因为有人会事后说，你不是说这一边这样吗？啊，你的右边不就是我的左边吗？就是会吵这个问题，所以你们自己要小心设定暗号。那他们设定一个小时怎么办？哦，没有，不会，然后我们就先睡。没有，然后设定完之后呢，就是天亮了，警察就离开，他去巡逻。然后我们剩下说小猫咪，包括那一只卧底，我们都是走私犯。嗯，我们就要讨论我们这回合呢，我们的就是走私货要藏哪。嗯，那我们决定之后呢，警察听到锵的，我们把东西藏好，还有三个空箱子。放完之后，警察就会冲进来，临检，叫我们双手举高，全部都不准动。嗯，然后等到他爽了，他就叫我们放下。警察满意的请大家放下之后，卧底的行动从这个时间才可以开始。嗯，就这个时间呢，警察会质问每个人，就是你的猫罐罐刚刚放哪？我吃掉了，怎么可能？说一个仓库。我在那个紫色地方吃了。哦，好，然后他就会这样轮流质问每一个人。嗯，那大家可以给他答案，不管是正确的或误导都行，警察会自己判断。那最重要的是这段时间，警察要跟卧底就是心有灵犀的互相就是眉来眼去，看一下他的动作。有个小技巧，我怕卧底太笨。就是，请不要在警察质问你的时候突然打暗号。我这就遇过警察就问说你的罐头放哪？然后那个人就突然开始紫色，就是太明显了，全世界都知道你的暗号。
果今天警察就会开奖，他如果打开里面如果没有的话，那就没事，那就走私犯得一分；如果有的话呢，那就是警察得一分。接着我们才需要说，我们这里面谁是卧底，为什么警察抓得到，不合理。嗯，对，就会有个肃清大会，我们就开始讨论谁是卧底嘛。嗯，那被觉得嫌疑最高，就变成另外一个桌游了。这时候大家都要讲一个那个好了，不要闹了。然后最有嫌疑的那一个人，我们投票，他就必须公开他的身份牌。嗯，那公开的话，如果他是卧底，警察就马上输了。哦，不然本来是抢三分嘛。嗯，那卧底太笨，警察就马上输。谁叫你要那么笨？对，还好不是。那如果打开不是的话呢，就会马上发动他的角色能力。什么能力？嗯，每个角色都不一样。哦，我们就翻到再来讲好了。这样，我那这个方向盘要跟你玩游戏啊？这方向盘其实是方便，如果就离太远。其实实际上是让他摆东南西北。哦，对，东南西北，东南西北。对啊，有的如果放在这里的话。然后再补充一下刚刚大家没有玩到的小部分，就其实是黑手党，你们可以决定，就是答题的时候，就你们可以说好，就是我在质询的时候，你们全部的人都要做一个指定的动作来答题。好，比如说就是你的右手摸着左边的耳朵，全部人都要这样答，是这样，对，就阻止他，可能阻止他做一些暗号，或两只手放后面。哦，如果你们觉得暗号都在手上的话，就两只手放后面。答题的时候，对对，不能说等一下大家全部的手都要放后面这样。可以可以可以，就是待会就是大家全部手都放后面，然后我问的时候他就没办法用手答案好。哦，对，可以这样。对，可以这样。就你这样抽的吗？还是我当？就你吧。好，我当。我主持人。闭上眼睛哦。好，那请那个卧底张开眼睛。如果是紫色房子的话，就。然后，如果是蓝色房子的话就，然后如果是绿色房子的话就，然后如果是橘色房子的话，橘色房子的话就，嗯，好，可以了。等一下，我自己又记不住。我想一下哦，再一次，紫色房子的话是这样，然后蓝色房子是这样，然后绿色房子是这样，然后橘色房子是这样。OK， 好，可以了，张开眼睛。好，警察请睡。啊，不可能！手机起来。干嘛？什么？我手机动了，警察睡觉了。还没动，警察还起啊动，我还没走。你还太快了，脸太大了。很想要被取悦哈，你要取悦谁？绿色就想赶快领。我个人觉得绿色不错了。对啊，我也觉得绿色不错，绿色。我都还没讲话。跟刚才一样，他们都丢了就算了。OK OK OK， 好嘞。OK OK， 好嘞。好嘞。好了，那我来了。啊，不能动！不能动！哎，手举起来！手举起来！给我手举起来！你要叫 Tommy 要干嘛？趴下！趴下是哪招？趴下是哦。没事。好了没啊？不是要许愿我吗？对。翻滚！哎，你太夸张了。那是。有点难啊！好啦，快说，好，说在哪里？我放在橘色。你放在橘色，那其他人放在什么地方？其他人也放在橘色。是吗？对。你说，你是不是卧底？我不是卧底。再猜，我不是卧底。警察队。那你是什么？我是老大。哦，那你老大藏在哪里？藏在绿色。我是两回合都老大。我不会跟你说我藏在绿色的。我是老大，是不是？我不会说的。绿色是不是？好，那你说。橘色。橘色，绿色，橘色，那你是谁？啊？你是谁？不干你的事。可以这样吗？突破式警察的问话。好像也是不行。也是不行，是不是？好，那你耶？绿色，绿色。你也说绿色。真的吗？还没问你。下一个。放在什么
绿色，绿色，绿色，真的吗？对，没有说谎，没有，确定，应该是。那我想一下哦，那我可以想多久？当然是五秒，是越好是不是，这太明显了，我觉得太明显了，太明，太明。蓝色，哎，错了。重来，绿色。哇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什么？我知道，我知道问题。为什么？自己动作放弃了。我知道问题是警察自己的动作忘记了。警察自己忘记了。然后嘞？我非常确定问题是谁，而且我知道动作是什么。猜错可以，猜错会怎样？抓错就是我们走私成功一次。我们有一分。对，就那个就。那个就放到这上面。好，我故意让你们的啦。好，再一次，再一次。好，接下来就要第二轮。第二轮要干嘛？警察睡觉，警察睡觉。我要睡觉。我把那三个先让。警察，你是卧底，你睡，你睡，我睡，我睡。你是个卧底。不是。你跟着睡是什么情况？就要看别人睡，就觉得午休时间。点赞。我觉得就是还是，我觉得换个颜色好。我觉得换个颜色好了，因为我们要可以这样可以好了，可以 OK 好搞定，不准动，手举起来，哦，头发都乱了啦，好觉都睡不着了，你整理一下，手举起来啦，我不是镜头里面的热茶，取悦警察，对啊，应该的，手举起来。那个两只手，左手摸右手的手肘，可以，摸得到。右手摸左手的手肘，可以，摸得到，都可以的。可以。然后脚抬起来，放在桌上。哎，上来，先上。好了。安妮说，放在哪里？我昨天有去蓝色，但好像最后。有经过紫色吧，我不知道。你给我说实话哦，不然这游戏退货哦。就在橘色，就在橘色。橘色吗？这比较可怕。你也说，不然游戏退货。你刚刚说什么？我决定是橘色。橘色吗？对。哎，你头发，刘海，头发，刘海。叫我上轿，真是。对。橘色吗？橘色哦，啊！你说不给我陈思章了，以后再也不拍影片。绿色，真的吗？永远的绿色，绿色。每次都讲绿色，因为我不知道。就是绿色。好，错的话等一下不拍，以后不拍影片。我是老大，两回合都老大，你每次都老大。阿叔在哪里？我昨天晚上呢就去橘色那边上厕所，然后结果没看到东西。没看到东西在哪里？所以在哪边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我是一个很雷的队友。好，那相信 Eric 绿色，耶、，Eric 谢谢你。你这个叛徒。谢谢你，谢谢，你是怕我以后不拍影片对不对？他在谢你耶，没有，我们的目标不是，我们目标是要找出汉，我就是老汉的死定。没有，你们要开啊？没有没有，我们还没推你，你还没开，你怎么警察？我觉得是他，他了，他举手有二，我觉得是他，他是不是我？没有，刚刚摇头。什么叫刚刚？什么叫他在摇头？他摇头你就相信？我可以参与讨论吗？刚刚在摇。What？ 刚刚在摇。你看，现在脱下巴可以。我是有注意到他第一轮他在举二啊，绿色是二。哦，对，我是看他在摇头。哦，你知道举手的时候这样比二就是二，对不对？就很。然后我以为是脱下巴。这样都被你发现。我觉得前面几轮的那个，前面几轮，然后因为是先这样嘛，然后就有点像三，然后就拿走。就数字。对。不，我觉得搞不好是因为他们数错，就是没讲好是一二三还是一二三。那就跟他看中颜色，那变成他了。对，他刚刚颜色。就是我忘了从哪边数过来。哦，对啊。没有，你看
你会先怀疑我的，那我比较不决定翻译师啊。没有，我也怀疑你啊。就是这两轮你都是这样，刚才是绿色嘛，这轮是绿色，你都这样，你都这样。然后我们其他人动作会变。然后他刚上，可是我最怕你是我上一局有借炮，我好像也一样东西啊。因为是同样东西，所以我故意做不一样，避免被误会，就以为就是。他也是上一轮这样，这轮不这样，对，就是很冲突的。可是重点是他上一轮他抓错，然后上一轮刚好有人打错。因为是他抓错，没有他抓错，搞不好是你打对，你打对了，你打对了，对但是还打错。没有，我不 care， 因为我真的不是，然后我这个身份比较没有差。真的吗？你是不是啊？我真的不是、啊，不是的，那就他了。怎么出现这种？哎，我是女灵啊，所以我真的 care。对啊，我知道的。好，没关系，那如果举你，你就可以偷看一个人啊。你女灵看到，可是我如果看到卧底的话，你就会变警察。对啊，可是他如果没看到卧底，他就可以跟他说，跟我们说他不是的。对。如果你没看到卧底，你就可以，那反正你就看大家相不相信你讲。我真的是，我真的来讲，搭枪的机会很高。搭枪的机会，搭枪，搭枪。没有阵营游戏就是这样。对啊，有人搭枪。为什么没有人怀疑你？对啊，为什么？点点讲三花公。也只有你听不懂那一句台语，我知道。不好。就是安静的吃三碗饭。但是我不知道他风格是什么，但是我觉得搭枪怪怪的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宁可错杀。对，好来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诶，所以这样是谁？三票，你是指谁？好，我三票的意思。好，开卧底出来。没有，是门卫。哦，你是门卫啊？门卫可以。你不用卧底。门卫你还可以挡一个人。对，你可以叫这一回合一个人趴下。可以挡一个人，就是一起睡觉这样。挡他挡。睡觉。对，你先睡，警察先睡。哦，对啊，然后不要趴下，头发会乱。警察先睡，然后接下来就是，确实没有动作、啊，没有动作。接下来就是换你睡。他动作。对，就是换你睡，没错，不用怀疑。好，好，那我们要决定一下那个东西要放哪边啊？对，那个空的橡胶先拿出来。那个待会就是，我觉得待会答题的时候。答题的时候就两只手，哎、不行，对，两只手，一样，全部做一样动作，左手托腮，好，左手，好，左手啦，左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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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左手，好，左手托腮，左手，好，开始检查，好了，好，哎，那个他，睡醒，老板，一层，老板，叫我吗？对，啊，不准动，手举起来，都不理我，不能手举起来啊。手下被黏住，每个都被强强黏住。对，左手托腮，那右手举起来。举右手干嘛？我看你们腋下有没有什么长什么东西破洞？哎、欸，很会。你们比什么数字？我看一下，五，都是五，五和一二三四五，这个吗？说，是不是这个？不知道，昨天我在睡觉。那你说，我喝醉了。你喝醉了？那你呢？我觉得我去绿橘色吧。你去橘色？不是发什么？因为我觉得他在弄我。去橘色是不是？很会。你去橘色吗？对，我去橘色。你确定还没有去别的地方？没有，没去别的地方。确定那你呢？绿色。哎，你怎么会拿起来？绿色是不是？绿色是不是？干嘛只盯着我看？没有，我在看他在看哪里， oh. 我在看警察眼睛在看哪里。我确定你是好人。我觉得他在弄我们两个。还有谁没问？你怎么被霸凌了？他们轮流欺负你是不是？对，确定。所以你都什么都没看到？什么都没看到。对，就我围在角落走。好，那我猜。这个猜对就有内奸，这就不是场外的。紫色，耶、yeah! ！这也太猛了。Yeah!
就糟了吧，就你们。他不是被你们欺负吗？等一下要投我吗？不太可能吧？我完全没看到哎、欸。啊，没有，这是思考时间的问题。他这一把想太久，他这种。啊？什么？你说啥？哦，对，思考时间了。哦，你说这差太久，他是赌的，他只把这种赌，赌博而已，他只把这种赌。我是聪明，好不好？冰雪聪明。真的、哦，他是不是你的那一件？就是你。他是不是卧底？不是啊，是你啊。哦，那就是。开吧，好来，一二三。哎、欸，他没投哎、欸。有他投了。他投了。全部都投你。噔噔噔噔。怎么发现的？因为他用猜的、啊。我妈还用猜的，我猜对耶。输的真是不甘心，我猜对耶！那最后吧，他只是因为你是怎么猜对的？你就是真的猜对，对啊。没有，他喜欢紫色，他就蒙紫色，只用蒙的而已。啊，你们都其他的都讲橘色啊？哦。哎，大海的微反应，他讲他被打，就是要告诉他讲说，哦，没有，我没想那么多。哦。对，我只是不想要讲任何一个。哦，合理。对，没必要讲。如果你是好人，没有必要讲。哎，还好吧。不用特别跟他讲，好太多。对。其实可以猜啊，因为如果你们都不讲哪一个颜色，搞不好就那个颜色。你怎么不猜蓝色？因为就两个选一个没。对啊，二选一也不多了。二选一不多。那你们就都讲绿色、橘色啊。暗号是不是真的在左手上？对啊，都有哎。都有。嗯，对。这第一回合是他有记错，没错。我记反了，这说让你们嘛，这游戏给增加的趣度，就是猜暗号是什么？让你们猜暗号是什么？对，让你们猜暗号是什么？我知道他突然间在那边这样子而已，他一开始就这样做动作，然后做到回合结束，这个动作不可能正常人不可能做的，真的吗？真的。这还好吧？没有，我正常不可能。是啊，在录影的话比较不会了，在家里还蛮常这样。所以暗号是这样吗？一定是左手有问题。暗号只是抓头发，我只是多了一点，就是左手摸头哎。对，我们玩这种东西都是直接讲白开始打的。你这样都怎么玩？你这样卧底怎么玩？啊？你这样卧底怎么玩？卧底有粉丝在讲自己卧底，因为他讲他是那个什么。没什么女灵没有冲突啊，角色没有冲突、啊，就剩两个人，剩两个自己猜。哦，所以我应该要第一时间喊我才是女灵，你讲什么？那就只剩你们两个猜啊，因为重叠一定有问题、啊。看你要跟谁对黑啊？这样不一定，这样不一定对你有利，只有卧底的对跳，对，不一定哦。不一定啊，像我们都可以那个五个人跳更多。如果要怕。好，讲一下刚刚没有遇到的三个角色。嗯、哦，好、啊。是，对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杀手。杀手就是如果他被公开身份的话，那他就可以再马上再打开一个人身份。哦，好威哦。如果抓到卧底的话，就还是一样的。对。然后，暴童他也是警方的，所以他一样是蓝色。嗯，对。那游戏里面是这样，就是如果警察觉得就是暗号一直打不出来。或者说暗号一直打失败，有人一直忘记。对，警察可以要求要重新连线一次，就是重新决定暗号。可是重新决定暗号的时候，暴童就要把身份公开。所以暴童在这之前，如果已经被公开的话，就不能重新连线了。哦，对，就不能重新决定。对，那就是在第一次就是卧底连线的时候呢，就是警察跟卧底眼睛睁开来的嘛，那暴童会竖起大拇指，所以卧底会知道谁是暴童，但暴童不会知道谁是卧底。所以就是在之后投票的时候，卧底也要想办法保护好暴徒。嗯，对。嗯。然后最后一个就是酒保。酒保呢，他可以就是在游戏中的时候，因为他是比较有点像普莫的角色，所以他可以替换掉一个门卫，就把一个门卫换成酒保这样子。对，那酒保被公开的时候，他就会交换两个人的身份。嗯。对。哦。对，就交换两个人。对，就交换两个人，因为大家都喝挂了，就是所以就是会忘记。对，会比较混乱，这样交换两个人。可是他也不知道谁是谁，就是。对，他不知道，但那两个人他可以再彼此确认过。所以大家可以再看一下自己的角色。对，可以再看一下自己的角色。哦，没错。那这样是卧底被换，不就不知道？对对，卧底可能会被换掉，然后女灵可能刚刚看到卧底，然后现在他又变成就是其实又没有看到卧底。哇塞，好混乱哦！就是个各种混乱的角色。
谁家里爱喝酒。有时候